在北京啊，有一个地名最能检验出是不是老北京人，哪儿呢？就是北京的朝阳门。在北京啊，但凡是上了岁数的北京人都习惯管这儿叫齐化门。那说到齐化门的由来呢，得说元朝修建元大都的时候，这地方有一个城门就叫齐化门。等到了明朝建立，永乐皇帝迁都北京呢，修建北京城，这个地方的城门呢还叫齐化门。到了明朝正统2年，开始大规模的修缮城门。到正统4年呢，修缮完毕之后，这城门才改名叫朝阳门。但是很多上了年纪的北京人呢，还是愿意延续它元朝的称呼，叫它齐化门。话说呀，朝阳门当年呢是距离通州最近的一个城门，所以呢从古到今呢，这地方是车水马龙，繁华依旧。那么今天呢，咱们说的这个卫道掌门呢，他的店就在朝阳门附近。那么他这个店呢，不光是这美食做得好，而且这个卫道掌门还有一个特点，可以算是厨师行业里边最会推拿的。低头啊，颈椎关节有点错位。哎，厨师的职业病，肩周炎还有颈椎是跑不掉的。放松放松放松。这个颈椎问题挺多，把你的人整上了。咔一下响了。我叫李云宇，以前是祖上5代都是从事中医的，所以是一直这个父亲有一夙愿，是希望我能传承中医。从小看见我爸爸，他是不快乐的，每天都接触周围都是病人，家里堆了一屋子人，全是病病殃殃的，不太喜欢中医这行业，但是要给老人一个交代。毕业的时候，然后我们考那个中医专长资格证，因为有我父亲的师承，然后当时去考下来，当时县城1000多个人，40岁、50岁都有，就考上6个人，还其中有我。我取到这个中医专长资格证的时候，我就拿回去给我爸往床上一扔，就算交差了。李云宇从小爱吃，他觉得美食能带给他快乐，毅然决定转行之后，他就从老家张家口来到北京，在一家日式烧鸟店打工，那也是他第一次吃到烧鸟。这个就烤到金黄焦脆，好热，太香了。烧鸟是来自日本的一种小吃，烧为烧烤，鸟指的是鸡，据说最早始于17世纪。人们将整鸡按部位、内脏拆分，切成1口大小，穿成小串烤制，其间会撒盐或淋上由酱油、味淋、蔬菜汁等熬制的酱汁提味儿。烧鸟可以细分出很多部位，常见的有烤鸡生蚝、烤鸡翅、烤鸡皮、烤鸡里脊、烤鸡肝、烤鸡横膈膜等等，每个部位的口感都不相同。鸡蚝肉它有汁水，你知道吗？它一咬嘎吱一下，就感觉特带劲。鸡皮外边脆脆的，然后里边嫩嫩的，一咬嘎嚓嘎嚓嘎嚓，就点小啤酒，绝了！我跟你说，你在吃到美食的过程中，还有在制作美食的过程中，这2个点都会令我很兴奋。烧鸟的美味带来的兴奋感，让李云宇找到了新方向。他在打工的烧鸟店深扎下来，从学徒干起。也许是太想从原来的圈子里快点走出来，李云宇很用心，他学得很快。如今10年过去了，做烧鸟的每个环节对他来说都掌握得游刃有余。他也在去年年初
与别人合伙开了自己的烧鸟店。通过10年的深耕，李云宇对什么品种的鸡适合做烧鸟，且适合中国人的口味，已经十分在行。不过自己刚开店不久，新的供货商还不熟络，他得在品质上盯细盯好。咱们就精挑细选，选择黄羽鸡里边的清远鸡，肉质比较细嫩，油脂比较丰富。左鸡不太行，是吗？还是要保证这个食材的稳定性啊。说2斤半最适合，还得看看什么呢？这个翅膀底下是不是油脂丰富？这鸡饲养哈就150天的，要是低于150天，口感就太嫩太水了；高于150天呢，口感太老了，就没法烧鸟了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好的，拜拜，慢点啊！哎哎。现在市面上都能买到部位，但是呢，就是如果买部位的话，然后从市场再过来，其实好多部位已经失了水分了。其实咱们做烧鸟吃的口感是一个嫩，然后呢，就我们自己现拆现穿，然后出来的口感会更好。拆大概快的话2分钟。拆这个鸡呀，最主要你得明白它的关节。关节部位找好了以后，下刀哈很顺利。如果关节部位找不好的话，下刀老碰骨头。3分靠拆，7分靠撕。好多的组织部位呢，就是它都连的，轻轻的给刀撕开了。比如说这是鸡里脊，它就不能下刀狠，它下刀狠了容易把这个里脊肉伤掉哈。鸡毫肉是鸡腿上最嫩的一块部位。一只鸡只能穿1串，口感是非常细嫩的。鸡脖肉是有嚼劲儿，然后你想哈，就是它骨头上连的肉，咯噔咯噔咯噔，哎，挺有意思。鸡脖肉是3道工序，先去皮，再去油，然后再去掉骨头，然后每一刀下去呢都要有感觉。如果对骨头没感知的话，那下去以后这个刀都容易笨。看似需要2分多钟，但是真正的其实奥妙是很多的。这都是拆鸡，旧伤新伤一大堆。从李云宇的笑容上，我们能感受到，他对于做烧鸟这件事儿是真的热爱。这块是蚝肉，还要把它包起来穿，汁水呀充分的锁住。你切的大小要匀称，穿的时候把边修一修，磨边什么的。这鸡脖肉啊，刚开始的时候我们是直着穿，烤出来以后口感烤老了，也没那股韧劲儿了。后来有的穿出来口感更好。在反复实践过程中，发现问题，解决问题。虽然做的是日式烧鸟，但李云宇说他还没去过日本。在这行干了10年，他都是以最初学到的刀法、烤法为基础，然后自己琢磨改进各种细节，让烧鸟更加美味。烤之前要刷1遍油的，刷1遍油是为了锁住水分，口感更嫩。李云宇选用的是老字号品牌古传出品的非转基因大豆油，采用非转基因大豆榨取而成，经过科学的加工工艺，层层把关，品质精良，口味纯正，营养健康。底下要垫生炭，然后上面炭要放平铺满，温度才能均匀。这个油滴下去以后呢，它冒烟，这个烟上来就是炭香，这个很重要。李云宇说，烤的时候必须要专注，眼睛要盯紧火候，手上翻得得迅速，因为所有的完美都藏在一瞬间的细节里。因为你热爱它，你会全身心投入到这里边，然后你会感觉全身都是放松的，越忙越兴奋。你看咱这银杏，
每一个都要求把半边打1/4，炒出来以后又入味儿，然后效果也更好。我爸他一直知道我不喜欢干中医，好多时候都是被迫的，但是他希望我一直能传承下来，不希望失传这门手艺，因为毕竟传了5代了。但是我选择其他行业也在他意料之中，但他有点看不起。但是后来是认可我的。我父亲见过我的工作状态，当时拍着我肩膀说：“爸爸跟你一块儿走在街上，爸爸也很骄傲。”集体哎，走菜。因为干餐饮一直很忙，我最多的时候忙的2年没回去家。去年我父亲走的时候，也没见到最后一面，就心肌梗塞，什么也没留下。有时候看到他照片的时候，或者做梦的时候，都会想到他。李云雨还有个特长，就是写春联儿。眼看着春节临近，他把这手艺又找回来了。写好的春联儿寄托着祝福，送给来吃饭的食客。感谢2位支持啊！我给装起来，您客气。那会儿父亲过节的时候给人写对联，自己在旁边看也写。最难的时候，当时做生意赔了，朋友给找了一商场里边写对联，一天1000块钱，写个100来副，从早干到晚，感觉都不饿，老有意思。我嫂子说，等以后老了，去小区里边教书法课。现在美食干得老爽了，这个也是爱好，美食也是爱好。李云雨说，其实他心里觉得很愧对父亲，因为是有了父亲传授的中医推拿、写春联这些手艺和父亲对他的宽容，他才有底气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所以如今他只有更努力，做得更好，才能从心里弥补没有听父亲话、继承家业的这份遗憾。一店一招牌，一人一绝活。鸟望烧鸟居酒屋味道掌门李云雨。大家好，我是味道掌门李云雨。今天我用古传大豆油教大家做一个辣椒炒肉。我们家呢就一直用这个古传大豆油，它那个味道比较好，然后呢颜色比较鲜亮。第一次吃湘菜的时候就觉得这辣椒炒肉味道特别好，但是一直做不好。后来请教了10几个师傅，最后综合起来以后，集众家之所长，所以有了今天的辣椒炒肉。黑猪肉、螺丝椒一定要切成滚刀块，洋姜、豆豉、拍蒜。第一步，先要把锅烧热，锅烧热以后呢，然后把辣椒下进去，不加油，生煸，稍微微微的有糊香味儿，然后把它取出。热锅凉油，接着把肉炒熟，把猪油炒出来，然后下豆豉，下拍蒜，然后要加这个酱油、味精，炒好的螺丝椒放进去，然后断生出锅。用的原材料都是好的，你说想不好吃都困难。在老北京夸一个东西好会用到这么一句话，这个东西那是9成闻名。这9成说的是哪儿呢？咱远了不说从明代开始说。这明成祖朱棣定都北京，当时呢修建了北京城。这座城池呢有9座城门，所以9成专指北京城里。等到了明朝嘉靖年间呢，在内城的基础上加修了半圈外城，一共是7座城门，形成了里9外7。这个时候呢说的9成就专指是内城，这是核心区域。等到了清朝入关，当时呢颁布了一个政令，旗人住在内城，非旗人住在外城。因为这个旗人生活品质特别的讲究，所以9成文明呢也是高品质的象征。
那么今天咱们介绍的这个店家呀，名字叫九成居。您想想啊，它能以9成命名，估计啊也想着有朝一日能够9成闻名。这个是幌子，过去嘛的好多人不识字儿，所以他就一般用这个幌子告诉人家这里边卖什么的，鹿鹰啊，有黄鱼啊，菜的这个图案。他叫赵光友，是九成居的味道掌门。尝一下够不够焦？昨天有客人反映就说是肥，今儿是剁得太碎了，没有口感了。在嘈杂的后厨，赵光友总是面带微笑，即便是新来的学徒出了问题，他也是温和的批评，然后又耐心的指点。你要越慢，你那个肉丁的那个壳回转的越快。我师傅带徒弟就这样，他的希望就是教徒弟的时候是能是一个平等的关系，还要给他鼓励他。你看我师傅那时候教我的时候，其实那时候我那个丸子感觉是0分，但是他也会给你打个20分。每次专业挺好的，比上次好多了，再怎么调整一下，他一直就是边要求你边鼓励你。赵光友的师傅是御厨传人王锡富老先生。王老的外祖父陈光寿是皇宫御厨，他的父亲王殿臣是清末民初汇贤堂和致美楼的当家名厨。王老出生于厨师世家，耳濡目染下，他对晚清以及民国的餐饮文化可谓是了如指掌，在行内有宫廷菜、庄馆菜、活化石的称号。刚开始在厨师这行业的时候呢，对传统菜没有个明确的一个标准。08年碰到师傅以后，然后师傅告诉了每个菜的真正的一个标准。刚才做橄榄丸的时候，我们只知道一个词儿外酥里嫩，但是酥到什么程度，这个书上没有给你告诉你。那师傅教我们的时候，就第一个就告诉你外酥里嫩，你在桌子对面你咬一口，我这边就能听到声音。自爆丝儿炸出来以后，这丸子上有那个纤维的丝儿，所有的这度他说得很清楚。这时候我们才对菜开始有了一个明确的一个方向，让我对这个烹饪越来越有信心。赵光友是个朴实的西北汉子，1993年从西安的烹饪技校毕业，只身来到北京打工。后来很幸运地遇见了王老先生，并拜在了他的门下。这是我师爷的王殿臣，这是宋版书。嬷嬷还是清朝的中后期，由宫廷的御膳房做好，送到清朝各大官僚的家里去。作为御厨传人，王老一直想恢复古书当中记载过以及祖辈们讲述过，但如今却已经失传的宫廷老菜。赵光友就一直追随着师傅，一边学习一边帮师傅完成。手把手教嘛，最后就是身体不允许，就是师傅的那个在家里，然后师傅就在那个沙发上坐着，我们徒弟坐在这边，师傅就备好课给我们先讲课，讲完后我们那个记好了，然后回来做完后再送到师傅家，师傅再尝再点评，然后有什么不足，然后再讲新课，然后再回来再改完后再给师傅尝。哪个屋？有预定的是清血。2023年10月，在师徒的共同努力下，这家九成居正式开业。酱爆猪爽肉、宫廷抓炒大虾、卤肉丸子热锅、醋溜海参等40多道失传已久的宫廷老菜，在这里得以重现。溜菜就稍微宽点汁，你这有点像炒菜。说话是几位？小月的。当我们问起赵光友，这么多复原的宫廷老菜里，哪道最耗时，付出的精力最多，他却出乎意料的说了一道小吃。最难的就是这个炸三角。2008年的时候，师傅就跟我们讲过，让我们做，但是那时候一直做的不太理想，10几年嘛，慢慢做，又把它给做出来了。最难的是什么？就说是付出的这个人力是特别大嘛。炸三角据说是一道宫廷小吃，后来流入民间，深受百姓的喜爱。赵光友说，别看这炸三角个头不大，
要想做好，可得有把子力气。咱们这个炸三角要求的这个面呢比较硬，比咱们家庭那个用的这个饺子面呀、那个面条面的含水量就要少。你看这个和面，软面的话就很快就能成为面团，这个呢就可能要不断的去揉、去揣它、去醒，太硬了，我天。和硬面本就很费力了，之后还要把面皮擀到薄而透渍的程度，所以这第二步依旧是个费体力的环节。最主要的要擀得均匀，最熟练的也1分钟能擀1个皮儿。那么饺子皮的话，一般1分钟能擀1摞，甚至6下就能擀1沓。赵光友说：“你要是觉得这劲儿使到这儿就算完事儿了，那可就大错特错了。接下来才是最费力气的那步。炸三角的馅儿是素馅儿，但是讲究得吃出肉的感觉。除了胡萝卜丝儿、芥菜丝儿、香菜，这肉的感觉来自里边的素焖子。素焖子是由红薯粉加香料粉、酱油、淀粉炒制而成，把它从液态变成固态，那可是相当不容易。这个是炸三角里边特别费工的一个步骤，这要一直搅，千万别让它那个糊锅了，而且一定要给它找上劲儿，别搅泄了，最好也是顺着一个方向搅。这时候特别需要耐力了。勺不离锅，锅不离火，不停地搅动，这个动作需要持续上百圈，一般一个人很难完成。你来吧，赶紧来吧。期间加入香油，直到红薯粉和玉米淀粉完全融合，才算制作完成。炒好的焖子还是属于一个流体的状态，放到2-3个小时，它就会成为一个半透明的这个果冻或者像肉皮冻的这种感觉，颜色就是酱油色。它讲究是什么呢？猪香不露头，就各种香味都有，但是某一个味道不能突出。饼皮做成个漏斗形出来后就是个三角形，一定给它边上要加水嘛，粘接的比较结实，不容易露馅儿。就这东西你没法去那个太快，快就是你熟能生巧的快，但是你要说去走捷径，没有捷径可走。皮儿你看炸的有这个小气泡，就吃着非常的酥。赵光友觉得炸三角是复原的老菜里制作又复杂又费力的一道，中间几次想要放弃，但在师傅的鼓励下都坚持了下来。随着师傅年纪越来越大，身体越来越不好，赵光友开始自告奋勇冲在前面，和师兄弟一起帮着师傅分担重任。这道卤肉丸子热锅就是赵光友带头复原出的一道老菜。卤肉又称烤方、挂卤肉、响皮肉，曾出现在清宫菜单上。乾隆年间，潘荣弼所著的《地经岁时记胜》里曾有记载：南卤鸭、烧小猪、挂卤肉，制作过程同样繁琐。上好的五花肉，用针锥扎出孔洞，然后用盐、葱、姜等调料腌制1宿，再焯水让外皮紧致，涂抹酱油上色，风干24小时之后才能入炉烤。烤好的卤肉还要去掉多余的脂肪，切成丁儿，再与生肉丁一起做成丸子炖煮。赵光友选择的是老字号品牌大红门出品的精五花肉，甄选优质猪种，肉质细腻鲜嫩有弹性，肉味醇香。
炖煮好以后，这个丸子凭它的颗粒感，吃着有那个比较扎实的口感。烤过以后，它不腻，然后它还吃着烧烤的味道。然后加上咱们的调料里边有韭菜花，有这个酱豆腐，特别的北京味儿。如今九成居每天都是宾客满堂，而赵光友的师傅王锡富老先生却在去年10月，九成居即将开业前病逝了。最遗憾的就是师傅没有在咱们这个店里边吃一桌饭，师傅就是没有看到比较完整的一个九成居的一个状态，特别遗憾和可惜。这我自行车，虽然不是北京人，但是来北京30年了，一直在这一块儿。北京也确实带给了我一个改变自己命运的机会，所以我特别愿意跟我们年轻的同事说，年轻的时候一定要来北京历练一下。一店一招牌，一人一绝活，九成居宫廷菜京菜味道掌门赵光友。大家好，我是九成居的味道掌门赵光友，今天教大家做一道私房菜鲍鱼炖肉。新鲜的鲍鱼，手龙的五花肉，五花3层，肉呢非常新鲜，有光泽，肥中瘦，做出的肉它呢不会腻也不会柴，油不用太多，因为五花肉本身要出油。煸的外面焦黄，把油脂再煸出来。这时候我们可以下八角、葱姜蒜。葱姜蒜味也出来了，搁点料酒、酱油，来点老抽，少了一点，最后再找点颜色。加开水，鲍鱼加进去，鲍鱼跟它一块炖就行。鲍鱼呢，只一定要炖够火候，炖够1个小时了以后，鲍鱼也入了肉香味儿。肉也借了鲍鱼的鲜味，就整个的味道会很融合，就吃着非常好吃。虽然不是北京人，但是赵光友在北京生活了30年，早已经融入了这座城市。现如今呢，师傅已经走了，但是他会完成师傅的心愿，恢复更多的老菜，也让年轻人了解什么是经典的味道。